那个巨人节很恐怖，巨人节它在大跌2000点那边，他买了八亿的台积电。最近又吐了5000万回去，我觉得巨人节，他只是在享受感觉，那个钱对他来讲根本不重要，他只是在享受感觉而已，钱对他来讲根本不重要。几千了？嗯，还要开始车，我看就跟阿芳对不？就是白枪，还佫飞机丸100嘛。那个白仓1000跟花枝丸一包400块的，来了来了。对，还不？那无卖哦，现在十块钱无卖，就算一个好价哟。蚵仔蛋节啊，对啊，那这个1400，然后一个要蚵仔，要蚵仔。我这边坏，我现在包来，我包。1800块，要几包？1800是大包的，1800块，看你要几包。好啦，冷包。安尼亲戚。有两张，来说一下。哎，对啊，亲戚的会抽啊，白抽1000嘛，或者玩400，我要300个，哎，哎对啊。OK， 好。6只，我6只500，好啦。你无看清楚啦，对不？500只来，老朋友出来啊！老朋友出来啊！国语就收，老朋友来啊！啊？哎，拿了吗？好，拜拜，等你来，拜拜。还有几件？你弄来。你弄来没？你拿好过来。老朋友今天也来啊！老朋友今天也来啦！你看我是不是也可以？哎，你看，看人没看，看人，哎，那我是不是也看你吧？白马这边也买了，刚买。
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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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那个对面的摩托车帮我牵一下。哪妹停车里面。哪妹我把你拉进来，我帮。别拉过来，别拉好了，别拉进来。记住吧。对啊，那个他要停一下，他停车进去。进来啊。然后我们。这两百元，我把你拉。你刚刚青鱼，青鱼片。现在我没有。哦，青鱼没有哎、欸。没关系啊，等你来再说了。哎，我买两个包。这个包，然后这个包，这个是我叫你来交流。哦，老朋友，出国很久。好朋友出国很久。那家姐来不啦？家姐先来。你啥物事？你啥物事？家姐来不啦？家姐，我讲这是温柔的啦，这温柔的，这温柔温柔就那厉害哦，全身肌肉连动的，动的就对啦，温柔动的。哎，这奶头我你以前办好的，这奶头就对啦，一斤卖400块好嘞，然后一斤400块，这温柔动的很嘞，哎，这。我懂的呀，我懂的，你吃饭是为干嘛？你没问出来，一几包啊？真系，下次咱们弄来真系，卖开两千，啊，千块了，下次要吧？下次要，有空我买下真系，好啊，一千了啦，一年啦，你讲下哟。虾子鱼哦。下次啊，我。这好吃，这鲷鱼呢？对，这鲷鱼哦。进来进来啊！阿根廷鱿鱼，快点快点啊！不要看了，不要站着看，赶快！你唔惊落吼？进来拜托。这个不是上大只的啦。这个是上大只的啦。老朋友，你要这个吗？还是青鱼片？老朋友，你是要这个还是青鱼片？我有听到，声讲。两包啦，四块，两包啦。你看，你不想笑，后边无欢喜啊。何凤，何凤，你跑来这边干嘛？有啊，我 YouTube 有开啊，我 YouTube 有开啊。你跑错边了。你跑错边了。没太多了，没太多，一大钱进来啊！你看这两万，这哪做个游客？没办法，这他怎么进都不了，完全没去哦。你跑到小频道了。啊，不接上来，不接上来，不接上来。我来啊！我摆下，这个位我摆，两千我摆下。这个。这个太粗粗了，这哪好？这哪好白卖？你这样不好，你这样卖，人家人家卖个卖哪好？你卖那么长地，
菜。无啦，凊彩啦，真正无通食。我最常见只，你买无菜？我怕四百两，三百两，他叫你三百。对啊，何凤就跟你讲，你找错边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跑错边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小频道是给外国人看的。那个小频道是给外国人看的。五十张立志参加除夕 ，OK， 赞哦，赞哦。其实大亨也是不缺钱，大亨也是不缺钱。我跟你讲，像大亨这种人不缺钱，在投资在买股票才不会赔钱。如果你怕东怕西的话，越容易赔。像这种不怕的，像大亨这种不怕的，才不会赔钱。泰国现在看后面还有没有？应该还有。薛清文哈喽，封城哈喽。能摆啊？哪一个？无语哦。大亨就是赚钱又可以贡献健保费，他很开心。秀局长。你想要吃的吗？怎么办呢？八只脚呢？太多脚我不会走。不同学，
医生啊！医生啊，医生来无啦？医生啥个？医生，喂喂。我现在赚钱不啊？我办。上好几分呢？一百。一百六。好。好。五百吧，不然300可以吗？可以，你500就做好了啊。要搞，要搞。你500要送多少？400。你也要祝我爸爸父亲节快乐，我的爸爸我自己祝他快乐，等一下回去我会打电话给我爸爸，祝他们父亲节快乐。我可以一斤哦，我可以一斤半，就一斤半包好起来，老师讲了哦，老师会叫改菜，老师会叫改，老师会改菜。我跟你讲，有些女生今天很忙，有些女生今天很忙，因为很多干爹，很多干爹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，你啊，爱，我唔要咯，我真系唔要，我真系唔要，真系，我大只包，大只包，我大只包，叫这边来，真系唔方便，大包嚟，我几多只，几多只，冇过嚟，真系冇过嚟，真系冇过嚟，一只廿号几多？你们线上的这些男的，有没有人在当干爹的？朋友有人在养干女儿，哈哈哈哈，我听说南美洲很多哎，像巴西啊，像巴西啊，巴西很多哎，巴西很多那一种干爹干女儿很多，有些人一次都养10个8个。然后女生也觉得这个要没什么，啊，每个女生都整容哦，每个女生都整形哦，都去丰胸、丰臀。我这个频道有很多巴西人，他们听不懂没关系。OK， 他们听不懂没关系。老九，好，十一住行帮你留一份哦。这样，八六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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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过
多坐下来，来，好，帮你做点样，做点，坐下来，来。哇，饱美了不及，刘烨宇没了。对啊，巴西人他们的小分。来不及。